主席、各位同仁，清明节的时候，我们宫古的航库传出人事大地震。大家都知道，这一次的人事大地震是由行政院长苏贞昌主事拍定，但是其实这个调整很显然的，并不是基于市场或企业经营所做的考量，而是民进党积极为明年的大选在做备战，党内的派系分赃角力也在这一次的人事调动当中一览无遗。尤其最重要的是，去年爆发的庆户案，行政院对第一金控做出最重的处分，但是对我们高雄银行在当时这短短的时间就给高雄银行履约保证，仅以罚款轻轻的落下。高雄市去年市长选举的时候，选后我们就重新改选之后呢，我们对庆户案的调查就做重新的启动。原来是定在4月25号排定高雄银行到高雄市议会专案报告，而且在这个过程里头，我们看到的是行政院就在报告赶户报告之前做了这么重大的调整，而我们高雄市银行的董事长要到的华南金控，他是在6月才要进行董监事的改选，我们不知道为什么要我们高雄银行的董事长在昨天就必须要新就任，到底这里面有什么内情，或者是到底有什么弊案已经被查出来了，到底总统府跟行政院又在害怕什么，我们都不了解。我想高雄市民最想知道的是，我们在整个的过程里头，整整让高雄整个的银行界，我们的所有的人民纳税人民所损失的100亿，要怎么样追究这个责任。我们记得上一次廖正昌当时立法院要求他做负责任的时候，他就黯然下台，可是为什么现在又突然上来，而且接任了一个更大的第一金控的董事长，这个当中又有什么内情。所以大家不要忘记，去年我们用选票让高雄市长重新能够让韩国瑜市长当选，我们高雄市负债的3000亿，有太多的弊案高雄市民想要了解。那尤其是这个庆户案，整整我们所有的人民损失了100亿，我们想要知道的是谁必须要负责，到底这里面又有什么内情，行政院跟总统府大家又在害怕什么。所以我们希望能够让整个的真相让人民能够了解。